打呼本身有可能导致睡眠呼吸的终止，那对于打呼的那个人，当然就会有一个生理上的影响。那这个部分的影响也会影响到另外一半，因为另外一半一直受到这个声音的影响，我们叫做你的整个大脑会过度的清醒，因为你会在想这个声音什么时候会吵到你，所以已经影响到了所谓的情绪。所以有一些研究去看所谓的焦虑、忧郁的指标也都会变得比较高，就因为另外一半打呼。好，所以打呼不是只有另外一半的问题，已经会影响到女性自己本身的睡眠品质。那甚至有些研究去看，有打呼的伴侣，那自己因为这样而失眠的比重其实有3倍以上。好，所以相对于没有打呼的伴侣来讲，好，所以打呼已经影响到了自己的所谓的睡眠的问题。